无脑行为让人怒，女儿让小珍也抓狂。你要先回家，你先帮我跑，然后去冰起来，都冰到冰箱，你就没错了。阿伯呀，就被骂了。你不应该把冰在冷藏嘞，都融化了。对，冰箱要冰冷藏吗？我女儿冰棒买回家说：“妈妈，这要冰吗？”我说：“不用，就放在那融化了。”有一层水，我们看一下化学反应的变化。今晚8点，东森综合32频道，今晚开战吧。